大家好，我是 Ricky 老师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认识第3个2022版的新功能。那这个新功能呢，跟刚刚的 Symmetry 一样，好，它并不是完全的新功能，它是旧的工具去做提升。好，那什么工具呢？就是 Slice， 就是以前我们的裁切工具。那我们可以找到一样在 Modify 里面找到 Modifier List。好，针对这个物件呢，我们可以选择 Slice， 好，我们的裁切、我们的切割的一个工具。那你选到 Slice 之后呢，它预设好一样是用 Z 轴好当做它的切割面，好，它的面板跟刚刚的 Symmetry 类似，好，就是一样有做改变。那假如说我们现在呢，好，针对这个 Slice Plane， 我可以选择它的 Slice Type， 好，那 Refine Mesh 呢，这个当然我们现在目前不需要哈，因为它只是优化我的面，好，我们往上拉，好，只是优化我的面，好，目前也看不出明显的一个效果。那这个Split Mesh 呢，是针对它的面去做一个切割线嘛，哈，这个目前我们也不需要。好，我们来看最明显的就是 Remove， 好，那它有分2个嘛，哈，一个是移除正向，好，一个是移除负向。那我 Remove 的时候呢，我先移除正向好了，好，先 Remove Positive。我们点下去之后呢，它的上方就是它的正向呢就被移除掉。好，那它移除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呢，它这边会变成镂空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假如说我现在要把它封起来，下面你可以去勾选 Cap， 好，它会把它做一个封盖，好，把它盖起来。那另外呢，假如说我们现在想要去设定它的那个材质，你可以设定它的封盖材质。那透过它的材质 ID 编号去做处理。那目前我这个物件哈，它预设的那个材质编号是1号，好，那我可以把它变成2号，好，变成2号，好，等一下我们可以贴材质给大家看，好，那你可以选择 Remove Negative， 好，就是我们可以移除负向，对，移除负向，好，那一样就变这样子，好。好，那当然你可以同时去切割不同的面，好，例如说我现在 Z 轴对吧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先移除正向好了，好，然后呢，我可以再切割 Y 轴向，好，让 Y 轴这边被移除掉，我可以再怎样，再加一个 X 轴向，那 X 轴向的正向被移除掉，好，所以你可以依照你的需求，那一样，它可以去控制它的那个切割面，所以我可以找到它的 Slice 里面的 Slice Plane。我可以去移动，好，移动，好，我的切割面，甚至于我可以去移动什么，去旋转，好，它的切割面，这也没问题。好，所以呢，依照你的需要嘛，好，去做切割的一个控制。好，那以此类推，好，它一样可以做反向的设定，好，可以做反向的设定。好，所以它的使用方法，好。那动作了哈，跟刚刚的 Symmetry 其实有点类似，好，只是它是切割的动作。好，那一样动作，假如说我现在好来，我先把这个先全部取消，只剩下 Z 轴向。好，那这个地方一样，假如说你现在呢，希望它可以将它的切割面呢回到它原本的预设状态，一样打开 Align to Face， 好，它会只显示嘛，会显示这个面。你可以 reset 回去，好，那它会怎样？放在下面，好，因为它预设在下方嘛。好，那只不过一样，我必须把它的 Slice Plane 呢先往上搬，因为它现在全部移除掉了，好，所以我把它先往上搬，好，它的面好往上才可以。那我切的这个位置在这边嘛，好，切这个范围，好，所以呢，这是一开始的一个动作，哈，都跟那个 Symmetry 刚刚的那个设定动作很类似，好，那以此类推咯，一样。这边的话呢，有个叫 Pick Object， 顾名思义，它一样可以选物件当做它的切割面的方向，一样是用区域坐标来判断。所以一样啊，我这边好，一样用刚刚的那个点，好，用刚刚的那个 Helpers 里面的 Point， 好，我这边点它一下，好，一样把它放大一点好了哈，比较明显一点。好，把它做个旋转。那我们可以看它的 local， 看它的区域坐标，自身的方向，好，然后一样选物件，去 pick， 好，去 pick object，
点这个物件，好，它就依照这个它的物件的自身的这个 Z 轴的这个面呢，好，当做它的切割，以此类推。你要去控制它的位置，你必须点它这个点，好，然后呢去移动它，你要去移动它，甚至于你要旋转它都可以。好，所以就看你的需要。一样你要恢复的话呢，就选到你的物件，然后打开 Align to Face Reset 一下，好，然后它就这样恢复了。好，来我们点那个画面点一下，把这顶点先删掉，好，把 Point 先删掉，然后呢把这个物件呢，它不见了啊，来 Slice Plane 往上搬一下，好，所以这是针对它的一个物件，好，它的切割面呢，你可以做这样的处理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它一样好多了一个选项，就是圆形的那个切割，所以你可以点它之后呢，它其实是半圆形的范围啦。好，所以你点它之后，它会有一个这样子的面，会有这样的面。那预设呢，它的那个圆弧的那个范围的角度，好，它有那个2个角度，好，一个是那个 angle 1是从0度开始，那 angle 2呢是180度，所以呢你可以怎样往上增加，让它这边第一个角度往这边转，它最小就是0了，好，不能设负的，拉不过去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是第2个角度是最大180度，也不能往上增加，好，你可以减少变这样子，所以你可以切说把这个增加，好，把这个减少，那我可以切这样子的一个范围，好，所以呢，你看你的需要，当然它可以反转嘛，它可以反转，好，一样它可以切 X 轴、切 Y 轴、切 Z 轴，好，所以就看你的需求，好，你可以自己做决定。好，那一样这个范围呢，你可以直接呢针对它去做一个范围的旋转，好，做一个范围的旋转，好，看你要切哪个区块的范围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呢，这是针对这个 Slice Plane 好去做设定。好，那假如说各位有需要用到的话呢，好，那可以去使用，这当然没问题。好，最后我们看一下材质。假如说你现在已经切好之后呢，我刚才有讲嘛，哈，它有封盖，那你可以设定它的 ID 编号。所以我这边准备了一个多重材质球。好，那这多重材质球呢，你可以点它之后呢，我刚已经设定好了哈，2颗1号、2号，那我可以将这材质球呢贴给这个物件。好，那可以看到1号是绿色的嘛，2号是红色，所以它我原本物件的面是1号，它是绿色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切割面。有没有它的封盖？好，这边是红色的。好，所以呢，这是针对我的那个物件，好去做切割。好，那它的材质呢？好，你可以自己去做设定。好，所以以上好，希望大家可以能够应用到这个工具。